这货今天有点激动哦，刚才不停的攻击这个葫芦。今天我准备把这些葫芦全部都锯开，过几天就挂上。他可能以为这个葫芦是我的手，所以他不停的攻击。我可不想听你这个大嗓门。好了好了，你自己去玩吧。最近他真的是异常的激动，我走到哪里他追到哪里。这些葫芦全部都晒干了，今天锯开，全部掏空。过几天找合适的位置挂起来，给户外的小鸟繁殖。这个葫芦就不给小鸟做窝了啊，唯一的一个，我舍不得啊。很多人说没见过葫芦里面是什么样子，这是我去年锯开的，放在户外小鸟筑巢了，然后冬季葫芦掉了，我又捡回来，今年继续挂。就从这一个开始，听一下，里面都是葫芦籽。给没有见过葫芦里面是什么样子的小伙伴看一下，里面都是葫芦籽，今年又可以继续种了。给户外的小鸟筑巢，里面的空间一定要大一点，所以说必须要晒干。晒干之后，它壳跟籽都分开了，现在就可以了。内部空间很大，口特别小。这是第二个，这个口有点大。这个里面的空间比较大，所以看的就很清楚了。完了完了，这个古董被我用坏了，我要重新去换一把锯子。用这玩意儿继续。好了，基本上全部搞定。这又省了多少钱呢？自己动手自己种，这么多葫芦籽，今年全部种起来，最少有100-200个葫芦。最后这几个有点小，留着给10姐妹珍珠鸟做窝吧。这2个是被老鼠给祸害过的，这一个你们说怎么弄比较好啊？割开吧，又有点舍不得。这一个有点歪，就留着给10姐妹做窝了。直接一锤子砸个洞，10姐妹做窝正好合适。这个葫芦籽留着，今年继续种。喜欢养珍珠鸟的看一下，这个葫芦给它们做窝，是不是特别好？又好看又省钱。之前很多人问我要葫芦籽，送过的就送了，没有送的就不送了啊。主要是不划算，快递费要10多块，网上你买的话也就6块钱，哎，所以说你们还是自己买吧。这个葫芦孔我开成这个样子，挂在户外给大山雀做窝，它们应该比较喜欢这种环境，但是不能淋雨。这几个全部给10姐妹珍珠鸟做窝，感觉还是有一点点大。好了，全部搞定，全部搞定。大概就这几天，我去户外找合适的环境，全部挂起来。上一个视频我说要好好的感谢一下给我帮忙的小老鼠，这不，今天就准备了。老鼠特别聪明，只要是这个笼子抓到过一次，后面基本上抓不到了。所以说今天我搞一点香水，给这个笼子喷一下，香香的，变了个味道。这样的话，把它们请过来的概率应该比较大一点。好了，等一会儿里面放点食物，如果抓到它们的，明天我给你们表演一下我是怎么放生小老鼠的。你好，恭喜发财！这家伙终于是换好羽毛了。刚说带它出来转一圈，转到了这个位置。我之前还在这里绑了一个葫芦，你们猜一下有没有小鸟筑巢？来，小伙子，你替我看一下里面啥情况。我记得之前就有鸟在里面筑巢了，还是我自己看一下比较靠谱。哎，里面还有一个鸟蛋呢。这个季节多数的鸟繁殖期都已经过了，这应该是废弃的蛋。这随便绑一个位置都有小鸟筑巢，也太给我面子了。这个位置我之前放了一个繁殖箱，有看到大山雀叼草进去，不过现在被挡住了，看不到。回头一看，这狗子在后面尾随。带小鸟的时候我是不让它跟着的。赶紧回去吧。狗子还是挺听话的，直接回去了。然后带大家看一下另外一个繁殖箱。这家伙可真会享受，只要是出一点太阳，稍微安全一点，就成这个样子了。也不怕晒黑吗？哎，我还是看一下这个鸟窝。天窗已经被我打开了，看一下，里面也有小鸟筑巢。这帮小鸟可真给我面子啊！
天窗给它关好，明年它们还可以继续繁殖。随便找了几个位置，放了几个繁殖箱，都有小鸟繁殖。你们说气不气人？哎，之前还是带它一起放的，在它的见证下，好几窝小鸟都在我放的箱子里面繁殖了。等过年之后，我准备再找几十个位置，放繁殖箱给小鸟繁殖。不过这一次不用买繁殖箱了。我今年不是种了很多葫芦吗？然后这些观赏葫芦基本上都送人了。大体的我自己就留了这么一个，特别胖，挺好看的吧？不过给小鸟做窝太小了，自己留着玩。小的也留了几个，不过这几个都是别人看不上的。这一个大的也是，它不仅是破的，而且它还是弯的，没人要。我之所以说明年要挂几十个，是因为我还有其他的葫芦，特别多。我数了一下，保底30个以上，树上还有，地上也有，太多了。今天我准备先摘几个大的，然后太多了，营养都跟不上了。挨在一起的两兄弟都给它摘了，感觉比之前挂的葫芦还要大嘞。这两个还有点小嘞，等一等再摘。地上我又捡了3个，今天就摘5个葫芦，等到时候我全部摘完了，给大家展示一下。明年挂鸟窝的时候，也让大家看着，到时候看看到底有多少小鸟在里面筑巢。想想都有点小激动啊！楼顶上我挂的葫芦还有繁殖箱里面都有小鸟筑巢，明年会更多。这些摘下来的葫芦我们先放在外面给它晒干，等到干了以后把里面的葫芦籽给掏出来，明年又可以种葫芦了。到时候我们会挂更多的鸟窝给野外的小鸟繁殖，希望到时候就像我之前挂的这些一样，只要有时间我过来一看，里面就已经有小鸟筑巢了。到时候我都会分享给大家，让大家一起看看。今天又是下雨的一天呐，我刚刚在外面还捡了一枚鸟蛋，你们猜一下这是什么蛋？特别小，在水沟里面，而且从它这个运动的轨迹上来看，已经没有用了，像个不倒翁一样。一般这么小的蛋，这个颜色，要么是十姐妹的，要么就是黄藤鸟的。黄藤鸟这个季节已经没有鸟蛋了，十姐妹的概率大。我捡到它的时候，它在水面上飘着在，不然的话也捡不到。从它这个重量上来看，里面应该是已经空了。来，我们把它拆开看一下。果真是这样，很久了，这个蛋应该是都干了里面。看一下，啥都没有了，废蛋。刚狗皮膏药还在这里，把这一枚蛋送给狗皮膏药，让它吃的补钙。它好像挺害怕的。这半枚蛋有什么好怕的？哎呦，还被吓飞了。这个雨季到处飞可不是什么好事哦，猛禽特别多。走，跟我回家去，还没玩好嘞。终于把它骗回来了，关起来吧，下雨放一会儿就好了。这个天气啊，我都不想说了。前段时间晴了好久，看一下我的葫芦娃，都晒死了。我的葫芦娃嘞，掉地上去了，哎，太可怜了，还没长大嘞。前段时间因为太热了，而且一直不下雨，死了一个被我捡起来了。今天发现又死了一个，这个雨要是早一点下，它们就能好好的，收藏起来吧，挺不容易的。还有5个也不知道去哪里了。